OK， 一个好的声音设计能够决定你视频80%以上的质感，而声音主要由 BGM、音效、人声3部分组成。如果你在添加背景音乐的时候直接添加进来，会显得有点突兀。不妨试试我这个方法，在开头处添加一个 raise 和一个 head 来丰富声音层次。其次，如何快准狠的找到你想要的音效？如果你在剪映里面直接搜索转场，大概率你只能得到不仅毫无质感，而且烂大街。我们可以换一下搜索词，把刷替换成，把电流替换成。我为你整理出了常用的音效词替换表，帮你快速获取高质量音效。当你熟悉这些音效后，